是很沉默。这些年来，有没有人能让你不寂寞？后来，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，可惜你早已远去，消失在人海。后来，终于在眼泪中明白，有些人你能错过，你能错过，你能错过。有些人一旦错过就不再。后来，我总算学会了如何去爱，可惜你早已远去，消失在人海。后来，终于在眼泪中明白，有些人。一旦错过，就不再。喂，個夾親都搞到我水煲着咗。嗱，呢個後來咧改編自日本歌曲嘅，咁啊本來咧就講媽媽嘅。你剛剛那種是很矛盾的感情的吧？對，就是年輕的，可能是有一些遺憾呢，還有一些錯過。對，可能到了像我這種中年的時候，想起年輕的時候的種種一種美好的回憶，不管是對錯。咁啊，究竟我呢隻大牌？20分滿分。潘老師，試嘅時候咧，我已經覺得一個巨人咧喺度攬住一個小公主去唱嘢。其實劉洋係有眼淚嘅，但係喺裏邊流。你知佢一度唱，我一路喺度飲凍水啊！你睇我飲晒成支水，我驚我喊咗出嚟啊！撳住個水煲啊！撳住個水煲都有啊！要冷卻下自己嗰個感覺啊！你直情令到我有毛管動嗰個感覺啊！呢個係唱歌好高好高好高嘅境界。多謝你。